认领可以分成两种，一种呢叫做任意认领，一种叫理智认领。如果我们看一下1065条，你就可以发现这两个东西到底有什么不一样。那第一条呢，他说，105条第一项前段就是非婚生子女跟生父认领者视为婚生子女，所以他并没有讲说，到底认领是什么样的方式。所以我们可以发现，我们第一个问题是，它到底是不是意思表示还是关键通知？然后第二个是它的性质，它是不是要事？但是现行的通说是采不要事。好，然后最后一个最重要的，考试上面最近很受欢迎的遗嘱认领。好，第一个，就是有意思表示说跟关系通知说，但现行的看法还是采意思通知说了，意思表示说，对，那就是他认为说这是一种身份行为，而且单独行为，也就是说单纯由生父来认领的话，就可以发生效力。对，那其实关键通知其实这两者，要件或什么东西其实没有特别的区别啊，只是说曾经有这样的讨论。对，好，那它权利的性质呢是行政权。好，那接下来比较重要就是它是属于不要式行为，所以说不管你只要有要式的意思表示，或者说默示的意思表示也是意思表示哦，默认跟默示是不一样的哦。有明示的意思表示，有默示的意思表示跟默认。默认是我单纯没讲话，默示是我用某一种行为去表示我有这种意思表示，明示就是我真的讲出来，我写出来。对，所以说意思表示我也可以默示，就是我用某种行为去表示我真的是对我真的对你为认领。对，好，那第一它就是不要式行为，第二就是遗嘱认领。我们看我们看那个民法遗嘱的部分的话，如果你从1090那边后面开始看的话，就是1190下面开始看的话，你会发现遗嘱是一种具有非常高度要事的行为。那请问一下，比如说最常发生的就是笔述遗嘱，笔述遗嘱呢要当事人亲笔写下来，然后封起来，然后在他死后如果发现打开的话，那个就是一个亲笔遗嘱。那比如说，如果这个时候遗嘱要件不备，它就不是遗嘱，但它里面有讲说，我要认领，我认领甲是我的小孩。第一个问题是，请问一下，遗嘱无效的时候，认领有没有效？那现行的通说是认为说，因为它是不要式行为，所以说我们会认为说这两个要分开来。只是你用遗嘱里面包含了一个意思表示，这个意思表示是认领，那因为认领是不要式，所以纵使遗嘱无效了，我们还是会认为说认领有效。好，那第二个，请问一下，这个认领的意思表示什么时候发生效力？有些学者会认为说是要开封或发现的那个当下，我们才会认为说它是遗嘱发生效力。那有些学者就会认为说，因为认领呢，它是不要式行为，它也没有规范说，到底在什么时候真的会发生效力，它也没有说，需要到达相对人，因为它是一种单独行为，所以基本上它一做就发生效力。所以说我们会认为说，比如说某甲在生前10年之前他是立好遗嘱了，然后说里面还包含说他要认领某个小孩，然后10年之后他死掉了，然后他老婆后来才发现这份遗嘱，但是他当下的时候他发现这个遗嘱无效，那请问一下这个时候有没有发生认领的效力？那我们会通说的见解是认为说，就回溯到10年之前那个时候发生效力，也就是说这个时候你不能认为说它有1069条适用。我们看一下1069条，1069条是说，
义律6条说，非婚生子女啊，认领的效力溯及于出生时，但是第三人呢，已得之权利不因此受影响。所以说，你不能说，是那个老婆发现那个遗嘱当下，那个发生效力，然后溯及他出生的时候，可是呢，在当下呢，因为他死掉，所以就发生遗产继承效力嘛，所以这个时候他已经获得遗产继承，那你就不能够再为继承，对，就是会有人这样看，但是呢，我们这里是就是他10年之前就生效，所以他当下就生效的话，你就没有什么第三人之后才取得权利，对，好，这是一个比较有趣的东西。好，那接下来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可不可以溯及认领？就是溯及认领是说，我在认领的当下，我的小孩是非婚生子女，比如说我们刚刚讲那个生父，就是没有办法提起婚生否认之诉的生父，他去认领他，认领他发现，不对，他是别人的婚生子女，那这个时候认领就无效嘛，因为认领有一个很重要的要件，第一，他有血缘联络，然后第二，他是婚生子女，他是非婚生子女，对，那这个时候。如果我对于他人的婚生子女为认领，当然是无效。但后来呢？后来时间过了以后，发现这小孩因为婚生否认之诉变成了非婚生子女。请问一下，我这个时候还要不要再为认领？还是我之前认领就可以溯及？基本上，就是如果你从法条的文义解释去判断的话，基本上我们还是会认为说，这两个认领是不一样的。就是你意思表示一过去，然后没有生效，那就没了。那你就不能溯及，这是从法条还有法律去判断的话，就是法律的理论去判断的话，它就不是，你没有办法溯及生效。可是有学者认为说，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去保护的是未成年子女的利益，这个时候不是单纯去就法条做文义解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会认为说，他应该要让就是认领去溯及生效，让子女继续受他人的婚生子女的利益的保护。好，所以。他就说啊，就是经有否认之诉的溯及效力，而至于先前的无效认领。对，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认一认领比较重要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拟制认领。拟制认领的话，比较重要就是这个东西。第一，如果你去看165条第1项后段的条文的话，他是说生父的抚育呢，对于非婚生子女的认领，视为对非婚生子女的认领。所以前提是他要抚育的事实。抚育其实从法条解释的话，或者说从实务解释的话，他其实并没有去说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是抚育，他只是说就是如果他是说以自己的子女为以该子女为自己的子女意识去抚育，对，那还有实务见解是认为说抚育的费用是可以预付的，比如说小孩还没有出生之前呢，我就给妈妈一笔钱，所以这个钱是未来去照顾这个小孩的，那我们还是认为说还有预付的效力，对，有抚育，那这个时候就是拟制认领，对，那这个时候就会有问题啊，如果父亲在抚育的时候，比如给钱照顾这个小孩的时候，他并没有主观的意识想要认领他，或者是认为这个子女是自己的子女呢？那这个时候，请问一下，拟制的认领这个抚育有没有主观的效力？如果你从拟制认领的条文去判断的话，它只有该一个抚育的事实，所以你只要有这个事实发生，就应该发生你认领的效力。所以通说会认为说，你不管有没有主观，我们都还是会认为这个时候已经发生认领的效力。